Hello，大家好。昨晚有一场非常精彩的准决赛 ，S14 GOK 对 S6 SIX， 章鱼王大战凤凰的圣剑联赛。首先，我们先来看看红方 SIX， 有好几个黑洞，尤其是凤凰的黑洞看起来特别大颗，感觉阵容非常强力。我们来看看凤凰这边的战力大概是怎么样分布。除了凤凰自己是 2.5B 之外，其他战力大约是 600M 到 1B。有一个非常强力的打手 3.9B， 可是他这次没有参赛，所以我们先跳过。接下来我们看看蓝方的 GOK。GOK 这边连城堡造型一开始就经过特别设计，我根本就看不出来哪一个才是章鱼王。然后成员的组成看起来是以韩国人为主的联盟，大家都使用这种城堡造型的方法，是一个蛮不错的战术。你根本看不出来哪一个才是黑洞。面对随机而来的攻击，你根本不会知道强弱。以战前的准备来说， GOK 这边是有经过巧思的，大家或许可以学起来。再来我们看看蓝方的战力分布。章鱼王这边国战真的很强啊，可见他们团队合作能力极佳。战力分布大约是在 500M 到 1.4B 之间。因为这边是顶尖对决，如果是战力虚胖的玩家，很有可能会被一发破城。如果战力掉到 500M 以下，应该就有被烧的危险。那我们就直接快转吧。以我的打法，通常马厩会是第一波的剧烈冲突点。哇塞 ，GOK 在抢建筑物这件事情，至少就用了3-4个加速来抢第一个首波占领。他们除了很快抢下首波占领之外，也很快就有援军加入。即使画面上到处都有陨石飞来飞去，单人攻击的强度似乎也不容易拿下建筑。也许 GOK 除了抢下首波占领，他连占领的英雄都已经选择防御型的了。当然，这部分是我的推测。目前看起来，大部分的建筑都是 GOK 在里面当防守方。SIX 如果单人攻击不下来，就需要开始四处集结攻击了。看不出章鱼王在哪里。2.5B 战力的凤凰在中塔对旁边的玩家进行单人攻击，没有燃烧。马上又进行第二发攻击，还是没有燃烧。他除了攻击玩家之外，同时也单人攻击建筑物。他一定至少有2套满级的装备。面对这种超级大鲸鱼，常常会直接连续对你进行3到4次以上的攻击，非常可怕。不过战力 600M 以上其实就没有这么容易被打穿了，而且韩国人的团队合作能力是真的很强，搞不好他们全部都是 buff 全开，这就是当钉子户的最佳范例。GOK 的战术成功，获得了很多建筑物的首次占领积分，所以比分一下子就来到了24000分的领先。这个战术很不错，大家可以学起来。如果你的联盟有足够的鲸鱼，也可以尝试这样子来做。双方人数30比30，每个建筑物都有非常激烈的战斗。凤凰持续在中塔这边奋战，他想用单人攻击驱逐一些敌人，
来弱化建筑物的防守能力。可是 GOK 虽然传送了，它也不是传走，只是传到旁边。其实我没想到，顶级联盟对于中塔的重要性，竟然是远大于马厩。这个我也要好好学起来。红方开始拿回一些建筑物，但是首波被占领的积分已经没有办法挽回，所以目前还是落后了3万分。看起来这前10分钟 GOK 表现得非常不错，而且大家注意看哦，即使喷出来的分数只有几十分，也会有人特地传送过来捡取。大家对分数的竞争真的非常的激烈。这边这个玉米头像的控，应该是红方的，也许是第3号车头或第4号车头。后面也可以一直看到他的精彩表现。圣剑真的是很需要团队合作的一场游戏。你可以看到顶尖联盟，他们各自的区域规划是非常好的。到目前为止都还没有看到凤凰离开中塔一步。然后 Professor K 一直盯着马厩。当你增援了多处建筑物的时候，你组成的士兵就会减少，尤其是步兵会少非常多。SIX 的黑洞就抓住这个机会，对部分玩家进行单人攻击。GOK 反应也非常快，马上传送走。但是这样 SIX 也达到了他的目的，让他从防守的建筑物中撤军。当你在圣剑中敌方大量占领建筑物的时候，你也可以这么做，尝试去攻击他的城堡吧。马厩这边双方还是势均力敌。GOK 也不让 Professor K 轻松拿下马厩，非常顽强的抵抗。中塔这边双方真的非常的焦灼，颜色一直变换，很少看到能够完整占领。其实大家可以看到，在顶尖对决的时候，单人攻击并不常出现。因为很多都是500N 以上的钉子户，所以你说士兵多虚胖有没有用呢？我觉得是有用，因为虚胖是一个过程，只要之后你的英雄还有装备起来，那你就是真的很强壮了，而不是虚胖。虽然你打不赢别人，但是你很耐打。GOK 的防守太强劲了，因为在马厩讨不到便宜 ，Professor K 转战修道院。或许马厩的效果，在这场战斗只要用钻石就可以弥补了。对他们来说，赶快多争取一点分数可能比较重要哦。在这张小地图可以看到每个据点都有好几条行军，看起来双方的增援都是非常的快速，非常的踊跃。而且大家刚刚应该都有看到陨石一直加速的飞来飞去。然后目前双方应该是势均力敌 ，SIX 有点起来咯。再过1分钟就会解锁中间的3座建筑物。看看到时候战局是否会改变。为什么他们会一直纠结在中塔呢？我们来看看中塔的功能。中塔提供的分数不高，但是它可以减少控制时间50%。也就是原本需要2分钟才能占领，
如果你有完整控制中塔，那你占领其他的建筑物，完整控制只需要1分钟。看起来顶尖联盟对于这个效果的重视度是非常的高，所以大家下次也要注意中塔哦。凤凰身为这个战场战力最高的大佬，他驻点在中塔，同时防守东南圣所。还有圣剑祭坛，如果你是唯一的大金鱼，或许也可以参考这样子的防守方式。当然不是说一定要跑到东南圣所，而是说你可以驻点在中塔，同时防守其他的建筑物。如果还有其他队友可以帮你取得其他建筑物的话，中塔的快速占领效果就可以发挥很大的作用哦。再来还有特殊效果的就是佣兵驻地。我不知道佣兵驻地这个佣兵攻击的效果可以这么强劲欸。如果一直使用的话，甚至可以使敌方驻军50%重伤欸。50%是非常夸张的，而且还可以使敌方建筑内部队的伤害下降，受到的伤害提高。我有印象，中央祭坛会一直受到雇佣兵的攻击，但是我不知道这个能不能指定其他的建筑物来使用，好像是不行。这样佣兵驻地在面对久攻不下的高分中央祭坛，是非常重要的先制建筑。再来是教化大厅，也有特殊效果，可以使部队伤害值提高，还有部队受到的伤害值降低，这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辅助建筑。看起来 GOK 目前对于这2座功能性建筑掌握得很好。GOK 非常精确的在夺取功能性建筑 ，Six 则是夺取高分的建筑。所以 Six 目前分数有慢慢的追上来哦。看起来凤凰又多防守了一个建筑物，这种大佬真的就是最难缠的大佬。目前双方分数僵持不下，刚好这些观念都可以帮助各位的周末圣剑后半段的比赛，明天再分享给大家。让我们来看看凤凰到底有没有办法顺利扭转，还是战术流的章鱼王，还有什么更厉害的战术可以制服这只凤凰呢？